欢迎回到投资硬总经。川普上任之后，一连串的新政策带给市场的不是惊喜，反而是惊吓。道琼、标普500还有纳斯达克纷纷回档，市场的气氛也转向低迷。所以今天就让我们来聊聊美股大震荡，经济衰退真的来了吗？一起来看看财讯专栏作家艾谢克对于美股后市的看法，以及给投资人的建议。我们分别从关税政策、内需与就业，还有总结支出三大面向来检视。首先就是川普对于各国施加的关税政策。其实嗅觉敏锐的进口商早就已经提早进口必要的外国原物料。我们可以看到，虽然川普在1月21号才正式就任，但整个1月的美国进口额却比去年大幅暴增了674亿美元。再进一步来细看整个进口的结构，1月份进口的原料主要集中在工业原料和钢铁构件，而工业原料最终绝大部分还是会转为库存，进入终端生产和消费品项。虽然可能要花上一些时间，但还是会挹注之后的 GDP 成长。而其他提前进口的项目集中在资本财还有消费品，这些同样也会成为之后季度的加分项目。换句话说，虽然第一季的进口暴增可能会让首季的 GDP 被拉低，但是当超前进口告一段落之后，第二季的 GDP 反而可能会因为库存建构与进口下滑，造成 GDP 的大幅弹升。接着再来检视内需与就业的部分。艾谢克认为，美国的内需和就业市场还是很稳定的。怎么说呢？从图表中我们可以看到，1月份的实质民间消费支出年增率还是高达将近 3%。过去一年比较低迷的实质零售销售还是有 1.16% 的表现，而实质可支配所得也是维持在 1.8% 的水准。整体来说，一个稍微冷却但是维持扩张的就业市场是能够巩固住经济和内需增长，同时还能协助压制通膨的。值得注意的是，拉动美国内需主轴的服务业在2月份扩张进一步的加速，从1月的 52.8 加速到 53.5， 其中新订单从 51.3 的荣枯值边缘上升到 52.2， 未完成订单则由 44.8 大幅跳升到 51.7。 简单来说，就是从制造业和服务业采购经理人的趋势来看，整体服务业的荣景依旧，美国经济并没有陷入衰退的危机。最后，市场最担心的大概就是大幅裁员所造成的冲击了。不过在继续说明之前，我们要来抽书咯。活动期间只要订阅财讯频道，并且留言跟着财讯一起追踪政经趋势，就有机会获得一本老谢的世界纪行。详细的活动办法请参考影片说明栏，赶快来留言，说不定幸运得主就是你哦。艾谢克认为，如果要说大裁员完全没有影响，那也有点不切实际了。不过市场对于它的影响可能有点过度高估。同样从数据来分析，美国政府的支出在2024财年逼近7兆美元，但真正计入 GDP 的金额只有 1.92 兆美元，因为其他项目像是社保、医保或是利息支出都是所得移转，而不是实际的经济投入。从这个角度来看，联邦政府支出占 GDP 的比重只有 6.5%， 就算是用最激进的总结幅度来看，对实际经济的影响也只在1个百分点之内。更何况，如果达成大幅度的总结成本，那就会腾出之后减税的空间，而政府收支的改善也能降低政府的借贷成本，进而减少债息的支出。再更进一步来看，政府释出的员工也可能流入缺工环境下的民间企业，有助于提高私人企业的产出。归纳以上提到的几点，目前美国的裁员政策对于总体经济中短期的影响很小，而从长期来看，减少政府干预，改善政府效能，以民间部门取代公部门职能，撇除意识形态，单纯从效率市场的角度来看，投资人都应该抱着正面的心态来面对。在3月7号 CNN 公布的投资人恐惧贪婪指数只有20，显示市场已经坠入极端恐惧情绪。AAII 的投资人信心指数也掉到了10年来最悲观的情势。但艾谢克认为这不是退出市场的时间点，反而是应该勇敢布局的加码点。
因为在第二季有那么多潜在利多的因素之下，包含像是通膨放缓导致进一步降息，还有减税案的实现、俄乌停战，以及第二季的 GDP 可能跳升等等，都酝酿出一个之后可能会因为 FOMO， 也就是害怕错过的情绪而形成轧空走势的温床。因此建议投资人就不要再管川普投顾说了什么吧，把气拉长，降低杠杆，持续把握回档的机会，择优布局，并在之后的多头来临时再做比较大规模的减码，才会是目前最好的投资策略。财团粉丝们，您认为近期低迷的美股市场会是合适的加码点吗？ A. 是，未来美国经济没有问题。 B. 不是，美国的经济状况是未爆弹，之后还有的跌。 C. 不清楚，还需要一段时间的观察。留言告诉我们吧。今天的投资鹰总经到这边告一段落，喜欢这个节目的观众记得帮我们按赞还有分享哦，我们下次见。